好，我们再重新走一次。啊，只能这样子了。好，好像一直往前走就可以了。大哥，到了。好，我们先开门。四叶之间残部，荒木堡主所说的就是这个房间的吧？这里的气好乱，好奇怪！笑我兄弟，你瞧中央的样子和四周好不相称，倒像是从别处挖过来的一般。的确，这里是地上残乱的根源，大概就是妖魔盘踞的所在。等等，这里是，我来过这里，我还记得这个法座。记得前头的轮小梦境，可是我是在哪里见过这个地方的？四叶之间，对，是四叶之间没错。宾利，你也知道这个地方的名字？我还记得，霍庸是谁？是轮小梦境。三师哥说过，妖魔躲在镜子里。原来是这么回事，有你将这古城化为鬼域的，就是你吧？果然是不管用。哎，没效。不，这镜子与一切合为一体，里面制成一个镜中虚界，那妖魔必躲在那虚界之中。看来咱们得设法进到里头去，才能伤害那妖魔。进到镜子里去，这要怎么做啊？我听娘说过，在神隐幻动的术法之中，有长生与静隐水面的幻界之术。可是这咒术，我还不知道该怎么做。如果黄婆堡主没猜错的话，或许这戒指能……虽然不知管不管用，现在也只能冒险一试了。咱们就试试看吧。好，看来这边应该没有东西。这边有敌人吗？走一下，看有没有敌人。哦，看起来没有，直接进去吧。这是镜像幽界，这就是那妖魔所在的镜中世界。多亏这戒指之力，我们总算进到此地。请看，等在前面的会是什么？这种妖氛就逼人的龙州黑西施影子，一般的妖魔虽然看不太清楚，但我知道他就在那里。没错，这个就是一切逆于乱界的源头。一定，我们所打的首恶元凶看来就在这里了。是谁？千年来第一次看到有人能进到这禁幻幽界之中，这应该只有幽界中人才能办得到。莫非你们不是今世之人？妖魔，我们不是来回答这问题的，报上名来。敢敢耀武饕餮自报名号，尔等视野大胆。饕餮，传说饕餮乃是上古师兄之一，其心胸抱贪食，会如无底深渊般吞噬一切。他就是这个样子吗？我也是第一次见到。饕餮本是生于冥幽界系中的历界邪力，本身形如一团无定黑气，专以人魂运魂为食，运魄为食。想是这饕餮发现这洞天福地，于是以幽界之力劳烦地相，云聚妖魔，在高山古城里外布下迷阵，诱捕业物，这里才变得五方鬼域。不懂如何，
非得到访他才能除掉封禁此地的民政，这场仗怎么是非赢不可？那就试试看吧，不要使尽尔等的心魂运魄，想必比那些商与凡俗要美味得多。不过是技术幽篁中的丑恶虫类而已，自然敢与我们作对，那便以我幻剑除之灭之。冰女姑娘，你这话可真豪气，在我们之桌上吧。我还以为会像那个以前第一次打这只的时候，我以为会像那个轩辕剑的那个饕餮长得一模一样。大家知道我说谁吗？这一个很像猪这样飞来飞去的。神武天华。邪神饕餮。对，小雪那一版天之痕的，我对他的印象太深了。我看我连补空攻击会都可以打死他了。哎，真的赢了，怎么那么轻松啊？自己的主人，你到底是谁？你又为何来到这里？莫非你和千言前造成这乱界的灾祸有所关联？这是天命的安排吗？什么灾祸？再说清楚一点。这躯体不能再撑下去，但是这无所谓，只要那无遁入这幽界的细间休养生息，我很快就会恢复昔日的力量。有自己的主人，咱们来日再见。等等，饕餮的形体在白光中化作黑影消失了，余力只留下一块深绿色的奇异玉石，镇龙之玉，好极了！咱们总算打扰了饕餮，这下总该可以离开这片鬼域了吧？话虽如此，这幽冥乱界却没有什么改变的，莫非这饕餮并非真正的元凶？嗯。说不定和这出现在幽兰幻火中的断片有关，待我拿起来看看。怎么了？一定不妙，似乎这断片才是维系这进化幽界的瓶体。你把它拿起之后，只怕幽界马上就崩离退解，倘若咱们继续在这里待下去，那该怎么办？还有路可以回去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是这戒指带我们进来的。既然如此，我试着把精神集中在这戒指上看看。戒指啊！带我们离开这里。这是什么感觉？我的意识和身体被什么紧紧拉着，像是要把我带到哪里去。这里是我在干什么啊？这也是我的书房啊！真糟糕，就算听懂你的鬼插一句，没想到推着推着就睡着了。幽浦的脉动，莫非听懂你出了什么事？戒指大人，属下有要事禀告。进来。戒指大人，不好了。有什么好慌张的？把事情讲清楚。是这样的，刚刚负责看守地下入口的弟兄们，忽然被奇形怪状的怪物所袭。戒指大人在得知消息后，已经先赶去。该当如何？还请戒指大人示下。别离已经过去了吗？那应该不会有大碍，加派人手看好地下城的出入口和侧门，我这就过去，你退下吧。是。怪物，该会是冤兽之属吧？说不定是妖具聚集的应援之气，引来些什么？总之，非去看看不可。推出柜吧。
中的炼元之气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贝尼，辛苦了，这里发生什么事情？啊，你来了。刚刚有元兽从此地的界隙中闯了进来，袭击看守此地的士兵，有两三个人因而死伤，我已经把他们尽数除灭。不过为防万一，我就先待在这里守卫。元兽竟会出现于此，八成和这个逆元之地有关。贝尼，你和我到底下的天洞里中枢去看看，说不定那里出了什么乱子。见识灵命，总兵是听令。你们负责在此看守这大门，直到我们从底下回来为止。不论是人是妖，谁也不能从这大门离开。遵命。天地长界皆以幽冥之行相互应对，这个形成半月立碑，系为这冥界天鬼的体现。有此界碑再往前进，就是九魂天洞与治愈了。七曜之门，这七曜之门正与七曜回廊相应，以今日月火水土水木土之曜之序，拟现以鬼逆成之律。而旁边的四根柱子，则隐含了二十八曜数之理。此门是为了禁止现在的人闯入天洞而设，唯有明晓七曜环数之理者，方能开启此门。不过此时此刻，尚无封闭此门的必要。也就是说，以后会来解谜就对了。只是在建造天斗岭之初，以柔和文字刻下参考文字天斗岭之意。不过这世上除了我自己之外，大概也没人看得懂其中的玄奥。OK， 我这边有敌人啊。这里就是七曜回廊，在此的七道拱门就分别代表七层诸曜。越过这里，再往前就是数曜之阵了。这就是树药之阵。天幕上的七明七暗共十数主药，加上黄道二十八树之药，便是行过十人衣轨的树药四十二环形。这树药之阵，昼夜诸药成阵，分区阴阳为道，并六行行动于众。七药四柱，四阵七力，以七六。真是的，金克并非思虑养死，还是以废遁之法直接过去为死。到了，好重的逆元之气，不会错的。天书遗作那里一定有什么异状。外表看起来没什么异状，可是这闪烁的电话是……元首就是这样来的。天洞仪的运行受阻，义勇的逆缘之心扰乱了此地的界象，使幽冥间线荡然无存。奇怪，那在我的推上不该会这样。不管怎么样，先调整一下新鬼刻板看看，不该会如此的。莫非是我的将要之意操之过急，使新鬼刻板有了偏移？不用，我没死兵，你背剑，有东西附在天书遗作上，见识你命。是荒滩，原本在幽界诸兽中只能算是个小虫之属，没想到附在天书遗作上，吸收逆元之地后，竟然可以长到这么大。他就是使天斗与诛杀后的元凶吗？那是天书遗作上的新鬼刻板无法运行，借以失去义勇的幽界之气滋养自己，结果连带把这里弄成这个样子。比利，咱们除了他。是。好肥哦，而且是猪尾哦，猪鼻子。
那千力鬼咒它不会吸血啊。哦，你在防御吗？喵，应该死了吧？啊，还没有。哇塞，血那么厚。他反应样子很好笑。哦，我现在又饿了，被你这样讲，我又饿了。我那天有吃面吗？好像没有吃。魔人仆，很饿。好恶心哦！我刚把他打掉。啊，互用这个力会真的帅。这什么？还好还好，不痛。豆浆哦，冲一发豆浆，冲啊！我现在很懒得出门，你知道吗？好，饮料饮料，自己进葱油品配吃货，你这样对吗？哼，就算吸取再多的力量，虫类毕竟只是虫类。怎么了？不要！那荒唐在这里遇计过多的逆缘幽灵，只可一口气被放了出来，天数宇宙一时负荷不了，能镇得住吗？看来飞行正切自己不可。比你待在我身后护阵，倘若跳开镜，你可能受到这逆缘坏力之伤。是。靠腰，这个我要怎么配啊？破刃的最后一招是复活吗？对，是复活，是把已死的队友复活，但是他是没有灵魂的，只能普通攻击的样子。啊，这个我配不了了。虽然根除不了荒唐之海，总算先把遗嘱给镇住，就因为这无妄之灾。也多耗了不少力气。你的声音好无力，想必是这阵子将要自己太累了，就不能再演一回吗？会吗？即使如此，那也是没办法的事。比你，你应该知道星耀运行是何等复杂的事。每个千年的时光，七耀十四星、二十八宿等诸星耀，才会在天幕上交成此列星。也只有在这仪轨颗粒之力最弱的749天内。听懂以后有撼动心鬼疑虑的机会。我知道，可是我们来到这等事，在楼兰折居了8年，面面见到听懂，全都是为了这一刻的到来啊。如今七夕之期还剩10天，只要再行10次降妖之仪，我就能让心鬼偏移，天幕洞开，永远回破这分隔明幽两界的樊篱。这是我们非完成不可的遵守的约定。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糟了，全身又忽然又没力气。霍庸，霍庸，你撑错点，霍庸。比你，我没事。哎，这不知死活的小子还是说梦话。这声音是你们？这里是高山古城的门口。我们刚刚不是在饕餮幻境幽界吗？小猴小子，我是不知道你说些什么，不过多谢你帮咱们解的迷阵啊！哼，花鼠狼给祭拜你，你们这里吐出这个谢字，只怕是不怀好心吧？小子，你倒聪明，猜着自己的下场。神武宫和松阳门的家伙一发觉迷阵消失，就欢天喜地的四周看看。我料到等一下可能会有好事，就先在这等着。
旗帜看到你们从天而降，可把我吓了一大跳。是啊，现在神武关的婆娘和公孙老头都不在这里，你的伙伴也全倒地不起，再也没人可以护得了你了。夏侯小子，老早就想把你除之后快，今天你落到老子手里，就算你命里注定该绝吧。哼，卑鄙小人，我可不会这样认输的。可恶，为何全是使不上力？忍耐达到如此挫力，小明对头十分厉害，真对不住小侯小子，我们会想念你的。少和尚啰嗦，咱们快送他归西吧，给我上。且慢，天使有谕，法轮为应，两位请你们见下留人。尔等何人？为何插手此事？我的乃是师尊尊者，这少年身系要务，事关重大，请两位把他交给我们吧。嘿，你们是个老鬼，这么说说，老子就给交了。天下可有这种道理？要人可以，先过老子这关再说，众门人听候料证。招兄且慢，我瞧这个老鬼像是有些门道。有什么门道？继续用我手里的剑试试。冥顽不灵，足证万字。这是怎么是书？你们究竟是？夏侯义，我们有要事找你，这里讲话不方便，咱们换个地方谈吧。什么？身上的伤势恢复了？多谢是位大师救我们一命。不用客气，彼等凡俗猥琐之辈，没有资格决定你的命运。夏侯义，我等乃大学山十分宫的师尊尊者，法号不动，无常光幻明世，我就是不动尊者的弥兰那巴。我们奉五智者之命，从大学前来寻找转身后的你和剑士兵里，花了好大力气，总算在那高山古城找到你们。弥兰那巴大师，你知道我的名字？夏侯乙，在石门宫的九层树妖旃檀山，你们两人放天竹宫的本命爱心比日月还要耀眼，我等怎能无视你们的存在？前生的你在临终之际发大念愿，要在千年之后再次转生，完成前世未尽的使命。而为了迎接你们这次光临，我们十分尊者可是酒后多死的。又是我和前生的事吗？自言自责后提起这件事的人着实不少，不过还是什么都没记起来。大师你说过这些，我可是半点都听不懂。夏侯乙，莫非你身为继子的这件事情，你在前年的所作所为，你都还没有想起来吗？除了神阙宫的阁宫主有向我提过一些之外，我真的是什么都不记得。神阙宫有插手此事的吗？依照长相所示，天河中的一对爱心一线，他现在不该还是这个样子。莫非这是天意？千年的时间并不算短，即使魂魄能自己化念转身，也未必能保存原有的记忆。即使如此，这未尝不是我等之计。记忆能未恢复，也就是说罗侯即使此地尚不完全，那我等再次将他的心魂俱灭，至少可以先断了这个因果。至于修复仪轨之事，尽可慢慢再谈。且慢，此事不可草率决定。还有什么好考虑的？先动手再说。阿摩罗哥法扎罗耶沙鲁迪沙哥，你目前做什么？可恶，我才不这样做，输给你们。光明正眼敬佩，莫非那是传说中的瑜伽封界？弥兰那巴大师，既然你对我们动手，
那我就当你们是敌非友。他手上已经有祭司的幽灵之剑，光明真言不管用，改用三千骗造法。哼，要打架吗？快给我住！四位尊者，请住手。小公主，四位尊者，你们趁他机会赴是要把他带到这里来，这可不合我们当初的约定。是你，小公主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是来劝架的啊，四位尊者，好久不见，我是神阙宫第十三代宅女葛云一。不用尊者，你们该不会是忘记了十年前我们在石文宫的约定吧？宅女，并非我等故意背弃约定，只是只是提到，非我等等的闲置之。石文以鬼幽关诸百环千曜之律，我石文宫就等这千年一回的时机。若是我们没能成功，即令天界插手此事，人世也未必能像千年前般逃过此劫。倘若如此，那也是今世不可避的运数。天机苍穹，自成一律，天命则如万流所谓的巨川，岂是我等所能亲眼左右？即使静水亦有奔难之时，但洪荒迟早会平息。那我等万行独子风格，万一洪水决体改道，其害百倍于前。尊者，你们应该能了解这道理才是。宅女造反自然大礼，我等怀自喜拜受。然而天斗已拥有撼动时宜需要的非凡之力，罗侯祭祀之能岂能小觑？若他成命完成战药之仪，将幽界引进洞开的天幕，人世又将会如何？尊者，事隔千年，或许一切都会改变。焉知昔日之敌不会是今日之友？所谓水能覆舟，亦能载舟。若我们强硬断此因果，未必会蒙其利。不如等他想起一切，做下决定，最后的决定之后，我们再见机行事。宅女此意确有道理，我等今日便依你之言退去。但若之后要战有变，我等身后看守十轮律法之者，可就绝不再容情。哼，自当如此。四位尊者肯听我之言。耿玉岂敢盛情？不需客气，宅女，夏侯一等人就先交给你了，我们后会有期。小公主，刚才的事，没事的。虽然石文宫的喇嘛严守他们那一套老规矩，但在这里还是要看我的老面子。哎，看不出你这个小鬼头竟然说出这一个大道理。耿玉打嗝。不过他们似乎对我前世知道不少，什么祭祀降妖之余云，令我一头雾水。小公主，你知道是那是怎么回事吧？我说过我不是小鬼头，所以你前世的一切我不能告诉你。我说过奸计不可泄露。又来了，我老是遇到莫名其妙的人，听到一堆不知所云的话，难道这些还不够吗？夏侯义，我曾经说过，这只有你自己才能成就的宿命，在书妖的推张不出的天命的冥冥安排之下，你迟早会回想这一切的。今年已经得到幽影之戒，不是最好的证明吗？幽影之戒吗？夏侯乙，此刻就别想太多了，你们就好好休息一番。朱环、白环，帮我把昏倒的那四位扶上马车，咱们追回甘州吧。闭着你命。数日之后，甘州城客栈中，士兵已经将风女侠他们三人安顿好。看来他们受到巨力推理幽界的震荡，若非身为戒指之主的你和本非常人的冰凛姑娘，这震荡可会让人昏睡好几天。反正此刻无急事，就先让他们房里好好休息吧。小公主，虽然不怎么愿意讲，不过还是多谢你的帮忙。哼，反正就喜欢跟我作对也罢，先谈正事再说。夏侯乙，这回你打败净幻幽界里的饕餮，应该有拿到有趣的东西吧？那我看看如何。你怎么会知道？天机不可泄露，拿来，我只看看而已。就那你看吧，我可不像你那么小气。太初零分，神观天变。有这大小，看来这还是七分之一的断片而已，就有如此强大的力源借力，腾落在七块合为圆体，不知会多么惊人。天斗影的力量果然非同小可，也能让世人尊者这回如此郑重。什么？天斗仪，
夏侯爷，把这个拿回去收好吧。这些断片对你来说至关重要，今后的种种和你之后的命运，或许都和这个脱不了关系。我只能说，若要查明这金属断片的来龙去脉，不妨回忆们在现实最初的触手看看。我们在这现实最初的触手，又在打哑谜了。别气别气，我的话就说到这里，反正也不急在于一时。现在左右无事，你们两个就趁着空档去城里散散心好了。我和冰冰两个人上心。嘿，你好像对这种事情很起劲嘛。喂，我只是觉得他等你这么久，你没有难得有像独处的时候，再想陪他一下也不为过啊。哇，冰冰脸超红的。小鬼头懂什么？你回到对这种事情有兴趣的演技吧。我不是小鬼头。算了算了，我不管了，反正都是风女侠和木乃伊他们醒来，我会请他们在一楼场馆等你们，到时候记得回来破灭就是。多谢关心，小公主，那我们先告退了。不用客气了，恕我不送了。冰里，咱们走吧。嗯。冰里，你别太在意小公主的话，反正现在风姐他们还在休息，咱们就蛮以同学在城里逛逛也没什么不好。是啊，那咱们走吧。嗯，OK， 珠宝商人在哪里？这位公子，如果想获得女子的芳心，最好下的方法是她珍贵的饰品。天底下没有哪个女子不知这一道的。怎样？要不要买件珠宝回去试试？怎么了？原来如此，你看看这串红玉项链啊，冰里，没想到你会对首饰有兴趣。嗯，这项链很美。冰里，你想要这项链吧？我买给你好吗？喜欢我不知道，我只是一看到它就不是整的，没办法将眼光移开。哼，那只是喜欢的，难得你会有想要的东西，就是千金我也会想办法买给你的。老板，这张项链多少钱？客官，这是来自天方的珠人血玉所制，原本是卖200两的，不看这美姑娘和这项链绝配的份上，算你100两就好。废话少说，总之我买了，多谢回顾。冰里，我帮你把项链戴上好吗？嗯。老板说的没错，这鲜红的项链跟你真的很配呢。像这样看来，你好像更有生气了些。谢谢。只要你高兴就好。冰里，你从来不向我要求什么，只默默陪在我身边。我是想送一些什么当谢礼。今天总算要等到机会，如果你有什么想要的，尽管跟我说便是，好吗？不，这项链就够了，我很喜欢。话别说那么早，咱们再去城里别处逛逛好吗？说不定你就会看到其他想要的东西呢。嗯，那咱们走吧。好，高皇君。诶，坐在那里的不是高皇君高姑娘吗？高姑娘，高姑娘，是谁？啊，是夏侯公子。你也从高山古城平安回来了，真是太好了。今晚的伤还好吧？好多了。高山古城的名震也是公子你们解掉的吧？一切都托了夏侯公子的福。不许客气，我们自己是活着逃出生天的。话说回来，高姑娘何以独自在此饮茶？其他四方的人马呢？他们直接回凉州去了，我不想带他们同行，所以就来甘州，想着会不会在这里遇到你们，没想到真的就不想和他们同行。为什么？夏侯公子，我就对你实话实说好了，其实我已经不是天玄门中人，代表师门参加五派云云，只是一时之言罢了。你还记得我之前向你提过的师门家务事吗？自然记得，不过约莫半年以前，我门中出了大事，我大师兄阴风人趁着师父病重之际，连同周同周浩两人以勾结妖孽之名袭杀我二师兄阴千阳夫妇，就因为我护着甘生草的
过的二师嫂，大师兄竟然将我一起除掉，竟然有这种事！我侥幸逃离本门后，只想着离开那些人越远越好。最后因为机缘巧合，一路来到凉州。我凭着之前学的一点武艺，借一点护卫商队的小差事糊口，没想到那支四派人马忽然来到凉州，正好就被我撞上。中途住号，唯恐被人知道当日的卑鄙奸谋，于是以性命要挟我和他们同行，顺便就近监视我的行动。我就这样顺理成章成了金宣门的代表。原来如此，那日他们莽莽撞撞去了高山古城，遍寻不着出路之后，周总开始沉不住气，我两言激刺了他几句，他就一剑刺了过来。我肩膀上的伤就是这样来的。而在莫雨们所救之后，我决心要逃离这场日子，于是在地下通道躲了一天一夜。等到我出去之后，只见帐篷马车都已撤得一干二净。我的运气说来也不坏，走了几路便遇到一支前来刚做的商队，就顺道和他们一起来到这里。我在这里休息了一两天，正在思量从今以后何去何从之际，正巧就给你找到了。这么说来，也就是那两个伪君子的错。不过他们毕竟是两派之长，我也不好和他们多起争端。为了主力，高姑娘不妨先投神阙宫，请求葛云与葛公主的庇护，以陈仙宫的威名和小公主的神机妙算，做出两人绝对动不了一根汗毛，如何？啊，代高神阙宫，这样子好吗？我本是千寻门的门人，葛公主她会不会？葛公主她啊，其实人是不错的，你就说是我要你去的，如果她不答应，我再陪你去大吵大闹一番便是。此刻她就住在甘州客栈的二楼，你到最后问回一间叩门询问，应该就能找到她了。多谢公子，高皇君莫此不忘此恩。不客气不客气，这小鬼头小气巴拉，只要我遇到机会非给他找点麻烦不可。啊，找麻烦，没事没事，高姑娘你就赶快去见葛公主吧，这种事是越快越好。我这就去，那么咱们下回见了。祝你此行顺利。周崇和祝浩，这两个恶人何时才会遭到报应？是夏侯大哥，一定，你们官家回来了。夏侯大哥，你好炸哦！这样趁我不在的时候，偷偷带冰冰姐两个去逛街，下次要带我去哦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凤姐姐、谷大哥，你们早。没想到才休息一回，你们都醒了。是啊，我一觉醒来，本以为还在那个见鬼的高山古城。没想到已经回到甘州，我惊喜之余赶着下来压压脚虫。哼，被困那几天可是难熬啊。葛大哥，你这样一直大早就喝酒，这是你不好的。好的好的，等你长大嫁人之后就会知道其中妙处了。哈哈哈。哼哼，古兄真是豪迈的紧啊。一定，我刚才去向葛公子请教过了，高山古城之事算是告一段落，但三师兄交给你的幽影之戒似乎才是一切的开始。我知道，我会继续嘲讽下去的，可是接下来要上哪去的好呢？老实说，这个我也不知道。如果公主说将来的一切自有天意引导，但我不需刻意向何而去，只需像之前一般四处寻访游历便是。他还告诉我，如果真的百无线索，可以继续往西朝沙洲而去，那也是河西四郡首义中西来往之要，想必可以找到一些蛛丝马迹。哼，小公主还是一样小气，明明知道我们该往何处，却只肯轻点违体的答应你。也罢，这么就动身前往沙洲吧。虽然这小鬼头的性子讨人厌，但听到话总是不会错的。夏侯大哥，葛公子如果又听到你家小鬼头，只怕又要生气了。哈，多去几次也就习惯了，咱们走吧。好，那这集先到这边。那喜欢频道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 跟 FB， 还有我的 Twitch 频道。谢谢大家自己的收看，拜拜。